很多人在睡觉的时候都会打鼾，尤其是白天剧烈运动、身体过度劳累的人，在晚上睡觉就会频繁打鼾。大家会认为打鼾代表睡眠质量好，正是睡得香的时候。也有的人打鼾是一种病理表现，不及时制止还有生命危险，比如引起中风和心脏病。根据研究发现，确实有一种打鼾不代表睡得正香，而是身体在向主人发出疾病的警告。正常情况下，人在睡觉的时候是不会出现打鼾的，除非是通过口腔、鼻腔或者咽腔的通道变窄了，这些气流在通过变形的肌肉空隙之中才会发出声音，再加上舌体在软组织的气流作用下发生震动，这两种声音混合起来就变成了人们听到的鼾声。而引起打鼾或者咽腔通道变窄的因素就是疾病。打鼾是患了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症，在临床上，打鼾被称为睡眠杀手，也有可能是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症的一种症状。根据数据研究，有24%的中年男性以及9%的中年女性都患上这种疾病。若是没有加以治疗，经过5年之后，这类人群患上高血压的可能性就会比正常人增加3倍。尤其是在起床的时候，发现自己口干舌燥，白天总是觉得困意连连，就要警惕是患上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症。频繁的打鼾还会引起心脏病和中风。打鼾为什么会引起心脏病呢？在晚上睡觉的时候，频繁的打鼾就会导致身体里面的含氧量急剧下降，荷尔蒙以及肾上腺素迅速增加，同时还会导致交感神经的活性增强，使外周血管发生收缩，导致身体的血压升高，长时间下来就会引发高血压或者心脏病。打鼾为什么会引起中风？人在打鼾的时候比较容易出现缺血缺氧的情况，在这个过程中，人的交感神经变得兴奋起来，同时血压升高。如果本身患有心脏病的人，就容易出现动脉粥样硬化的现象，长时间下来，斑块发生脱落之后就容易堵塞血管，尤其是大脑的血管被堵塞之后，就会引发脑中风。综上所述，任何人都应该重视打鼾，一旦发现自己晚上频繁的打鼾，在第二天总是哈欠连连，感觉到自己睡得不够，就要及时到医院去检查，通过治疗使自己的呼吸变得更加通畅，使打鼾的情况有所改善。这样不仅可以让自己的睡眠质量提高，身体更加健康，也不会影响到伴侣的睡眠。对于打鼾不算严重的人，平时也可以调整睡眠的姿势来改善打鼾，比如采用侧卧式的姿势，就可以减轻咽喉部位受到堵塞，以免舌根后坠影响到呼吸的顺畅度，使打鼾的症状缓解。若是因为枕头过高导致呼吸不畅后引起的打鼾，就应该及时调节枕头的高度，选择比较软有弹性的枕头，这样可以保证呼吸通畅，预防打鼾。最后还是要建议大家平时要加强体育锻炼，这样可以使自己的心肺功能加强，尤其是身体比较肥胖的人，多锻炼身体不仅可以起到减肥的效果，还可以让松弛的肌肉变得紧致起来，让打鼾的症状减轻。